满天无边孤帆在飘，独行无依靠。你是谁？心不是一座孤岛，转念变化只需要一秒，天地是怀抱，爱才是情之解药。你是谁？这位是苏哲，苏先生。先生的来历我也大约打听了一下。那殿下都打听到了什么？在梦里喧嚣热闹，难得心里有了依靠，比烦恼更年少，论逍遥。满天云锁，帆在飘，独行无依靠。幸福是一座孤岛，转念变幻只需要一秒，天地是怀抱，爱才是心之解药。心无依靠，心不是一座孤岛。